Hello，朋友们好，大家看一下我的鸽子。我去，最近也很久没有来拍了，也出窝了几只，又出窝了几只小鸽子了。好，现在开始来喂鸽子了。因为最近一段时间呢也比较忙，然后呢，加上我们这边天天下雨，好，把它们叫下来吧。吃吧。又出窝了好几只了。然后呢，以前不是拍过一段视频，这个短嘴的，像这种高飞的话叫什么？白羊眼。然后这一对呢是今年的7月份买的，然后呢也已经产蛋了，产了2个，然后我照了一下是受精的，可以。再看一下，现在我的瓦龟感觉多了好几只了，以前也就这一只，就这一只，啊，现在又已经出壳了好几只了。喂一下，喂一下，多喂点。这一段时间可能我们这边可能要下雪了，好冷啊，天气越来越冷了。玉米的话，给他们多放一点，吃吧。玉米量我给它多调了一点点。好，那边那一只是新割的小崽子，也已经出壳了。感觉好小啊，这新割的，也飞呀，是吧？里面还有几只已经产蛋了，然后再孵蛋。